郎穴出自针灸甲乙经，是足少阴肾经的穴位。步行也，廊走廊，廊亭的意思。该学名意指肾经上传的湿冷水气在此吸热后化风上行，如人在走廊中行走一般，故名为步廊穴。中医认为步廊穴具有宽胸理气、止咳平喘的功效，常用来治疗胸胁痛、咳嗽、肋间神经痛等，尤其对于气喘更是有着不错的疗效。气喘是我们日常生活中经常会出现的症状，尤其是寒冷的冬季，很多体质虚弱的人多少进行一点运动就会气喘吁吁，上气不接下气。还有很多老年人多有肺部的疾患，例如肺气肿、老慢支等。到了冬季，气喘更是经常发作，有时甚至严重到不能平卧休息。而由于现在空气污染严重，更会加重对我们呼吸系统的伤害。步廊穴内应肺脏的位置，根据中医经脉所过、主治所及的理论，该穴可以治疗各种肺脏疾病，尤其是对于气喘症状具有良好的效果。接下来我们就来说说这止咳平喘之法，刺激步廊穴。步廊穴位于前胸部，取穴时平躺，由上至下至第五肋间隙，前正中线左右旁开3横指2寸处，即是步廊穴。刺激步廊穴可以采用点按的方法，以拇指按压在步廊穴，然后向下深按，以局部有酸胀感为宜，持续5到6秒后再放开，休息3秒再按，一压一松为一个循环，每次点按5到10分钟。按揉法也可以刺激步廊穴，用大拇指按压在步廊穴的位置，逐渐用力至能承受为止，以穴位为中心，顺时针方向进行旋转按揉，每次按揉5到10分钟。刺激步廊穴也可以采用温和灸，艾条点燃后对准步廊穴，距离皮肤表面约2到3厘米，悬空熏灸，以穴位处皮肤感觉温和但无灼痛感为宜，每次艾灸10到15分钟。雀啄灸刺激步廊穴也是很好的方法，将点燃的艾条对准步廊穴，采用一起一落、忽近忽远的手法施灸，这可以给穴位以较强烈的温热刺激，每次艾灸10到15分钟。拔罐的方法同样适用于刺激步廊穴，每次拔罐10到15分钟，直至步廊穴部位皮肤隆起，以可耐受为度。总之，步廊穴对于止咳平喘有着非常好的功效。日常生活中，经常刺激步廊穴，
还可以缓解胸胁胀痛等症状。这正是北雁黄花碧云天，双起红叶见玉寒。壮齿韶颜去不返，今朝衰鬓已先斑。气急紧促深熬间，喘笑难抑不得还。止咳平喘去此患，肾经布郎众口赞。更多养生知识，扫一扫屏幕上的二维码，您就知道。